今天我们来探店吉隆坡酒吧街 Jalan Changkat， 隐藏在超市地下的日式串烧居酒屋。经过超市门口走进来就到啦，认证招牌就是这里喽，一般人还真找不到。晚餐时间一开门我们就来了，现在是下午4点半的时间，我们是第一个到达的客人，就是为了等会儿不要排队，我们选择坐在里面比较有感觉，一定要脱鞋子哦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来了就是为了这一口，干杯吧！来居酒屋当然是为了吃点小菜，喝小酒啦。这里所有的菜式基本上都是以鸡肉为主题的，菜单的选择还挺多的，我们各种都来了一点，继续干杯吧！工作再忙也要给自己放松哦，快乐的时光过得就是这么快。晚餐出来，经过酒吧街已经华灯初上，刚刚下了一场小小的雨，天已经渐渐黑了，愉快的一天又结束了。我爱马来西亚的生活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